在水之湄，在海之洲，山峰海潮的浪漫在千年浮韵中回响交错。等一艘船靠岸，耕海牧渔的传承世代更续于血脉，人们自汹涌波涛里千千万万遍祈祷，从潮湿多汁的风中含字嚼味，在四季更迭中坚守，把冷暖阴晴当作嘉奖。听一段与海为邻的故事，湄洲岛人的挚爱让海岸线与文明相拥，立德、行善、大爱，信俗如灯，在浪涛中为海内外华人指引家的方向。妈祖文化交流活动，彰显两岸同胞同文同种、同根同源的血脉亲情。每逢佳节庆典，湄洲女为妈祖圣像梳妆，描摹间恍如触碰时光的痕迹。吟一方海域的乐章，细听妈祖向汪洋起誓，陪伴后人与海湾共鸣。美好祈愿珍藏在衣袖，蓝色崇敬海洋，红色心念吉祥，黑色代表思念。海蓝色斜搭金上衣，红黑三节裤，将漫长的海岸线和生活相连。一捧烟火微缩于发间，盘绕的帆行记为潺潺岁月点缀上了生活的亮色。发丝、发卡、发绳在湄洲女手中幻化成帆、成桨、成船。银钗绢花书写生活的热爱。有海水的地方都有妈祖，湄洲女们用心描绘生活的模样，着海长衣袖，簪银钗红绳，与海天相拥，向海而歌，把千年华夏的情思送去远方，化海为家，与时代浪潮敦睦乡土与家园。海纳百川，教会人类命运共同体的火种。梳一次妈祖发髻，保一生平安顺遂，以和平仁爱成文明之帆，让幸福起航。